坊间有说法认为，当年北伐军之所以能打败北洋军阀，是因为兵力、装备都超过对手。然而事实果真如此吗？据西方军史学者 Phillips Oit 所著《痛苦的和平》1928-1937 年中国冲突一书考证，北伐军在开战之初1926年7月约10万人。1926年底发展到 26.4 万人。1927年春才壮大至70万之众。反观与之对阵的北洋各路军阀，当时则拥有70万至100万雄厚兵力，且装备精良。可以说，在1926年7至9月与吴佩孚部作战，以及此后对孙传芳部作战的多数时间里，北伐军前线兵力都不占优，甚至处于明显劣势。比如两湖战场初期，吴佩孚仅在湖南就部署了10万部队，而北伐军仅三个军约5万人入湘，其中担负主攻任务的更是只有3万多人。相比对手堪称以寡敌众，而且需要强调的是，北伐军看起来有7个军约10万人，兵力貌似不少，但开战初期除第四军以粤军第一师为老班底，新桂系第七军外，其余5个军大多畏敌情绪严重，认为北洋军阀特别是吴佩孚的部队久经训练，精锐无比，甚至扬言北洋军队不可战胜。再加上这些部队来自湖南、云南和广东其他地区，普遍存在客军心理，因此对出兵都消极观望，暗自储存实力。于是乎，第四军发扬主人翁精神，自告奋勇愿为北伐先驱，以叶挺独立团为前锋率先入湘作战。在湘南地区，叶挺独立团以一敌六，一口气打败了对手6个团，取得北伐首战大捷。1926年10月初，在江西王家铺，因连续作战而减员至7000人的第七军与孙传芳两个师遭遇，面对三倍于己的强敌，李宗仁号令全军置之死地而后生，并在兵力占劣势的情况下对敌人发起主动进攻和大胆包抄，最终将之击退。上述二则经典逆袭战例，都是北伐军在实力对比极为悬殊的情况下取得的辉煌胜利。可见北伐军获胜，特别是在两湖主战场的关键因素，就在于其战斗力远超各路军阀。否则的话，人马再多，武器再好，也是乌合之众。贺胜桥之战打响弦，吴佩孚亲率精锐从北京赶赴前线督战，前者倒是集结了10万大军，并配属铁甲车和数十门山炮、野炮及200多挺重机枪，实力数倍于担任主攻的北伐军第四、七军。但结果呢？尽管北洋军依托险要地形和占优势的兵力、火力死守抗拒，却依然没能挡住北伐军的奋勇猛攻。情急之下，吴佩孚把自己的卫队、宪兵、军官团和学员队都派到贺胜桥头督战，甚至不惜杀掉十余名溃退下来的旅长、团长，震慑败军。可让他万万没想到的是，求生心切的溃兵竟然向督战队发起冲锋，迫使吴佩孚仓皇乘火车逃走。贺胜桥之役，吴佩孚精锐主力3万余人被歼，北伐军威名一时间传遍天下。值得注意的是，北伐军的强悍战力早在北伐开始前的1925年东征就已出现峥嵘。当时以黄埔军校两个教导团为主力，只有约3000人的右路军，因训练有素，士气高昂，成为了整个东征部队的拳头和尖刀。棉湖之战中，由200多名黄埔军校教官担任团营长及毕业生担任连排长，
为骨干组成的教导第一团陷入援兵未到、孤军作战的极端危险困境，却靠住顽强意志，仅凭1000余人的劣势兵力，与10倍于己的敌人拼杀近日，最终坚持到了教导二团来源，从而一举扭转战局。在攻击陈九明老巢惠州的门户淡水城时，黄埔军校教导团又派出10名营连级军官，带领100名士兵组成敢死队，拼命冲到城下搭起人梯，攀上城头，夺取淡水后，教导二团又用一个连击退了大股敌军的反扑。如此能征惯战的军队，放眼当时的中国，恐怕找不出第二支。虽然张作霖的奉军、吴佩孚的直军中也有一些比较能打的精锐部队，但其与广东革命军、北伐军有若干重大区别。首先是上述军阀的建军、治军方式很老套，维持内部关系仍靠沿袭自湘淮军和北洋时代的封建礼教，高官厚禄，一人得道鸡犬升天，师生同学、姻亲幕僚、同乡门客、结义拜把子等旧办法。而且在军阀部队里，除了升官发财、争权夺利、个人享受之外，也没什么理想，当官的吃空饷、喝兵血，传统募兵制的弊端与严厉体罚和森严等级关系，决定了普通士兵很难跟军官一条心。至于发动群众、鼓舞民心士气等宣传工作，军阀更是比广东革命军差的不是一星半点。广东政府在东征前就颁布了革命军连坐法、革命军士兵逃亡惩处赏罚条例，为严肃军纪，蒋甚至不惜将自己的一个临阵脱逃的亲戚、时任教导二团某部连长当场正法。等到北伐时，广东革命政府更是大军未动，宣传先行，通过公开宣讲、贴标语口号、组织游行等方式，广泛动员民众支援北伐。十载，当时整个广州都进入了近似癫狂的革命氛围，不论男女老少，也不论社会地位与阶层，几乎所有人都不分昼夜的在空前紧张、热烈的气氛中贡献自己的力量。四面八方送来的牙刷、牙粉、草鞋、雨具、被服、粮墨、装置器材堆积如山。广大海外华侨也组织了会员总数约100万人的524个北伐后援会，截至1926年底，捐助军饷已达100万银元。古巴、秘鲁和澳大利亚的华工干脆采取月捐方式，固定拿出每月工资的30%会给国内支援北伐。全球华侨团体还通过报纸、贺电、庆祝大会、公开演讲、编排戏剧等方式，积极营造支援北伐、反对外国干涉的舆论氛围。成千上万的华侨热血青年更是直接回国参军，或在战地服务，比如叶挺独立团8连连长归国华侨李海涛就牺牲在武昌城下。北伐军内部同样高度重视政治教育，广东政府派专人前往桂系部队宣扬革命，桂系主力第七军很快形成了官兵互相激励、战斗目标明确、求战意志旺盛的良好临战状态。由于官兵争先恐后要求参加北伐，第七军第八旅第15团竟然第一个赶到衡阳，成为北伐军中最早集结到位的部队。号称铁军的北伐军第四军战前的动员教育工作更是出色。以铁军叶挺独立团为例，该部坚持每天上下午讲一次军政课，晚上点名训话，而且要求各连队必须官兵同吃一锅饭，一起娱乐同唱军歌，并通过反贪污、反打骂、反包假活动，杜绝旧军队贪污军饷、打骂士兵的军阀恶习，让普通士兵认识到参加革命军是光荣的。
从而消除其为便于开小差，这也是旧军队毛病之一，而报贾宁、贾籍贯的顾虑。因为有理想、有信仰，再加上求胜心切、上下齐心，叶挺独立团才会打起仗来，敢于刺刀见红，悍不畏死。有资料显示，截至1927年初，该部已牺牲近千人，占全团约半数，而第四军其余各团平均阵亡数也在380人左右。在第四军楷模作用的带动下，北伐军其他部队也通过加强阵功事务，有效提振了战斗力和军心士气。在江西战场上打击孙传芳部入赣参战的北伐军最多时有六个军，十余万人，而官兵牺牲超过 1.5 万，其中营连以下基层军官阵亡率高达 75%， 近半数团长也已身殉职。黄埔一期学员、时任第一军某部营长的李默安就曾回忆当年参加北伐战争的情景。他说，那时我们作战想得很简单，要么战死沙场，英名流芳，要么建立功勋，晋升加级。当时革命形势发展很快，也鼓舞住我们的作战士气。